Hello，大家好，我是虫子，今天来介绍变形金刚万兽崛起工作室系列的 Freezer。那这只变形金刚呢，算是第一波最后一只介绍的吧。那这只角色的话呢，先看一下盒子，它是一个看起来有点像变形金刚第一集迷乱的一个角色，那种风格的角色吧。然后盒子，那它是一个核心级的一个玩具，侧面的话也是都是它同一张图片。好，那它也是属于恐惧金刚的一个派系。那它的名字 Visa， 它好像翻译就冰柜、冰箱、冰膜之类的吧。好，那它有这边后面是它有3个形态，外星人形态，一个炮台的形态，还有一个手持武器的一个形态吧。然后它好像它其实还有第4个形态啊，是跟之后其他波的那个天灾下一波吧。天灾去做一个组合的一个形态，那待会都会一一跟大家做一下介绍。好，那这只玩具的话呢，核心级嘛，小小只的。那其实这只的该怎么讲？它变形结构基本上不多，然后它的头细致度是都做的还，电影系风格嘛，都做的不错。虽然它跟合会上是有差啦，但是毕竟这种细细的那种尖角，在这个玩具上面是不太能做到，做那种薄掰就断掉了，这样也不好。好，所以呢，头雕很细致，很可惜嘴巴不能张开。头呢，这是一个球冠，所以旋转、上台下低头都有一点幅度。然后它根部这一个变形的关节有一个关节，这里也可以脱掉了，也可以去做一个低头抬头的一个动作。好，手的根部和脚的根部基本上都是球冠，然后手肘上台下旋转这都是没问题的，然后手肘这边都有一个球冠，对，这边都是球冠，基本上就对这玩具几乎都是球冠，台后面。那这只很可惜是它的膝关节没有一个再多一个关节让它可以站立的更高，所以它的高度就只能维持在这个高度。我是觉得说，如果这边再开一个关节的话，摆造型动作的话，应该就会更好看吧。好，那这里有一个球冠，脚底也是。那这个玩具呢，该怎么讲？它基本上没有什么变形的可玩点吧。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它因为都是球冠的关系，然后它的这些球冠，尤其是根部的这些部位的松紧度都非常的低，就是很容易就掉，很容易就摸一下就掉。这个松紧度可能都要去做另外的加强，你可以沾一点那个指甲油啊，或是里面上一点胶之类的，让它去加强一下这个球感，不然的话呢，它可能光是弹力，它有时候你一摸它就软掉了，就软掉。好，那基本上人形态就是这样啊，基本上因为可能很多球冠嘛，所以你要摆出各种动作，应该都是还蛮轻松可以办到的，对各种动作。基本上就这样咯。这只，毕竟还没空电影，也不知道这个字的戏份是怎么样。应该大概也是那种比较潜到人家基地里面去干一些破坏事情、勾当的角色吧，猜的。好，那背后的话呢，因为变形结构这里面有藏了一个炮，好，这样子。好，那基本上是这样。好，那我们就简单一下介绍它的一个变形的步骤。它变形步骤其实也没有什么变形步骤可言呢，它身上有很多这种凸的插槽，或是一个凹的一个洞，这边大腿这边都是，所以如果不看说明书的话，你会一直说啊这些凸凸凹凹的到底组在哪里？那我这边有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方式，可以跟大家去做一个介绍。首先呢，我们就先把它的头要收到身体里面去，把它的这个打开，这个整块拉起来，拉起来之后呢，武器我们就把它翻出来，然后就顺势把这整个包住它的头，就这样。好，那这里有一个后面有一个凹槽，那里面可以用指甲抠一下，可以把它的一个根部的这个武器形态下给其他角色握的一个把手拉出来。那这个要先拉不拉其实都没有差了。好，这样子。那基本上呢，先给大家看一下从正面，这个角色非常简单。你如果变成炮台的话，如果你要变成炮台的话呢，唯一要旋转的部分是上面这只第一队的手。如果你要变成炮台的话，是转第一队的手。如果你要变成
给其他边疆角色拿的武器的枪的话呢，你变成是你旋转的手是第二队的手，是第二队的。好，那如果你要变成跟天灾结合的一个状态的话呢，是你上面的手要转，下面的手也要转，这是变成天灾的时候的状态。基本上只要记住这个步骤就好，就是炮台第一队，然后枪变第二队，然后跟天灾结合，两队都变，就这样子。好，那基本上我们先变成炮台的形态。刚刚说了，旋转第一队的手，然后转过来之后呢，后面这里有一个凸，它的第二队手后这边有一个洞，就可以把这两个手放到后面一点，放到下面这个位置，然后把这个凸和洞去做一个结合。好，就这样。然后这边的话呢，因为有球关的关系，你可以去稍微去做一个调整，可以稍微调整。好，就变成这样。另一边也是一样，旋转第一队的手，好，这里结合，好，变成这样就可以了。好，那炮台的话呢，它基本上它的脚步就是维持原本这个状态。真的是球关关节很软，它其实这个卡槽都卡的其实不是很紧，很多都是只是放着的感觉。好 ，OK， 基本上这就是它的一个炮台的形态，炮塔的形态就是这样子。那脚就是这样放，那说明书告诉你就是这样放。那如果你不喜欢的话，你还是可以稍微把它折一下吧，折一下，让它看起来比较后面一拖的也是可以啦。好，那它这个卡扣都是放进去的感觉而已，都没有很紧实的固定。这也是这一支我觉得玩起来不是很爽的感觉啦。看，不是你轻轻一摸，就是整个就又散掉了。就是这个就没有办法，就只能自己去做一个另外的加固。好了，反正它是小玩具，其实也就还好了。好，那就变成第二个形态。第二个形态的话，我们先把刚刚我们不是旋转第一队的手嘛？那我们先再把它转回来，第一队的手转回来。好，那我们现在要变的是枪的形态。枪的形态的话呢，就是我们变第二队的手，转第二队的手，第二队这是枪形态。然后呢，大腿的侧面有一个洞，你转了第二对手之后呢，它这边的一个凸就可以跟这个洞去做一个结合。好，这样就叠合上了。另一边也是。另一边它的球关又掉了。好，那它的两只脚就是这样子，这样缩着，稍微调整一下。好，那它的第一对手呢，它的手腕这边有一个凸，跟它的第二对手这边有一个凹去做结合。好，然后然后这时候你再决定要不要把这个拉出来。好，那这样它的一个枪形态就完成了。我们拿我们的圈套来拿看这把枪。好，圈在手边也是手软啦。其实这样拿起来还算有点样子吧，就是你如果没有很仔细看的话，一坨东西也蛮像是外星的一个武器的感觉啦。就是小孩玩玩具嘛，就是大概这样，也没什么好说的啊。就是好了，就起来吧。好，那我们再来变它的跟天灾结合的一个形态。那基本上你从这个造型去变就好了。把这边解开。我们刚刚是只有转第二队的手，因为变枪是只有转第二队的。那如果变成天灾的话，跟天灾结合的话呢，它就是连第一队的手也要旋转。好，这里拔掉，旋转第一队的手。好，基本上这就是要跟天灾去做结合的一个形式。
说明书上面呢，就是要帮你变成这个状态，然后去跟天灾车形态的后面去做一个结合，这样子。好，那这个东西就是蛮简单的啦，就是真的是没有什么变形难度可言啦，等是收集嘛，就是把这一波的都买下来。它人形态还是蛮好看的，只是说变形就是有种送的感觉，然后这些形态也是有点牵强啦，但是就是以外形造型的话呢，就是还说得过去啊，这样子。哇，我就把它再变回来吧。这边手拆开，好，刚刚第一对的手有旋转过，所以我们再把它转回来。第二对的手也转回来。好，基本上你只是要记住转这个地方的动作就好了，你不用在那边要找哪个凸去对哪个洞，基本上你转了之后呢，就很快就可以对应上。这个打开，炮伸进去，后面这个压回去。好，那我这边讲一下，刚刚我们脚缩的时候，它这边也有一个洞，你把它缩起来的话，脚后面有一个凹，就可以把它这样插进去。那基本上这个插的不是很紧，基本上也是放进去的感觉。它身上的卡扣很多都是这种感觉。然后这边唯一就是把玩上面就觉得很不舒服，就是除了因为这个球关很松之外，它的手肘的球关都很紧，它的手肘的球关反而都很紧，会变成说你如果在转的时候呢，你没有压住根部的话呢，你会很轻松的连他的手一起拿下来的。你直接去转他的手，是会直接造成这个球关的脱落。所以基本上我在变的时候呢，就是都是捏住它上面的枝再去做旋转。四只手都一样，所以这是变形上就是唯一要注意的地方啊。对，好，那希望我这样的讲解的话呢，让你们在玩的时候可以比较好，轻松理解这个角色去怎么去做这几个形态的一个转换和差别的。好，那就今天的变形金刚万兽崛起的 Razer 冰柜就介绍到这边，希望大家会喜欢，下次再见，拜拜。